开经本，隆重寄送第四首看起，无量无边国土中，佛能令入一毛孔，如来安坐彼会中，此焰口龙之所见。这是焰口龙王，在前面长行我们看到他修学正果的法门呢，是普现无边佛世界见地差别下头的。我们看他的赞颂啊，赞颂就是他的修学报告。这里面所说的就是大乘经上常讲的悟思义解脱境界。这是宇宙之间真实的状况。我们一般人没有方法理解，原因是我们执着在三度空间，没有办法突破空间的维次，见不到事实真相。偈子里面所说的啊，是清凉大师所讲的四世无碍的境界。四世无碍就是不可思议啊，无量无边国土众，这个众是众生，国土是依报，众生是有情的珍宝。数字是没有办法计算的，不但我们人无法计算，今天就算是世界上最先进的计算机也计算不出来。佛在经上常常给我们说，即使是诸佛如来，大家一起来计算，啊，时间是无量劫，有没有方法计算出来呢？还是没办法。这个话说的是真话，啊，说的是实话。所以世界无量无边，众生无量无边，但是这样复杂广大的众生国土，佛能令入一毛孔，毛孔是小啊，我们这个汗毛啊，毛孔啊，这正报里最小的，诸位学佛了，也许听过佛法里面常讲戒子那须弥，这已经不可思议了，这个境界比那个还要微妙。芥子是芥菜籽啊，芥菜籽大概跟芝麻差不多大啊，芝麻粒那么大，
须弥山，这个山太大了，把须弥山装在芥菜籽里面，芥菜籽没有放大，须弥山没有缩小，试问怎么装进去？这已经是不思议的境界了，那跟这个比呢，那是大巫见小巫啊，那算什么？毛孔比芥菜籽小得多，小得太多太多了。十方无量无边众生国度啊，那岂是须弥山能相比的？啊，它为什么能够啊装在一毛孔里面？毛孔没有放大，无量无边众生国度没有缩小，啊，怎么能装得进去？啊，可是事实是真的装进去了。我们凡夫不知道啊，啊，佛如是。试问问我们这个汗毛端里头有没有这个境界？我们这个毛孔里头有没有这个境界？有啊，肯定是有啊，佛有我们也有啊，佛有呢佛知道，佛明了啊，佛能够见到，我们有啊不知道，我们不但见不到，连感觉都感觉不到，这是真的。如果不是真的，这佛在经上怎么可以说心佛众生三无差别呢？啊，于是我们就明白了，佛家讲开悟讲迷惑，我们迷惑，迷惑什么呢？不了解事实真相，我们的毛端毛孔里面都含藏无量无边众生国度，所以古大德讲往生，往生是怎么回事情？生则决定生，去则是不去。啊，你是不是往生去了？决定往生了，有没有去？没去。为什么没去呢？西方极乐世界在我这一毛端里面吧，啊，在我这一毛孔里面吧。啊，何为生呢？西方极乐世界真的见到了，真现前了。这个事情我们要跟初学的人谈，怎么讲也讲不通啊。啊，在他们心目当中这根本不可能的事情啊。啊，不要说这个毛孔啊，装无量无边世界了，咱这个茶杯这么大啊，你能把那个电视机装进去吗？这个都做不到啊，那你还谈什么？啊，我们没有能力做到。可是有一类的人啊，确实有能力做到啊，魔术师他能做到啊，啊，幻术啊，啊，这我们懂得了，幻术能做到。
佛在《金刚经》上告诉我们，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啊，原来虚空世界毛孔毛端都是幻化的啊，它不是真的，真的就做不到了，幻化的。什么东西幻化的呢？自性幻化的，所以一毛孔也是自性，虚空法界还是自性，自性里头没有大小，所以能容，没有大小啊，有大小就不能容了啊，自性里头没有大小，自性里头没有来去啊，换一句话说，没有距离啊，没有先后啊，先后是讲过去、现在、未来啊，所以现在可以放在过去时间里面啊，过去也可以放在现在。啊，未来也可以放在现在，它没有过去、现在、未来。这是《大乘经》里面佛给我们讲啊，宇宙人生的真相。这个真相，佛要我们亲自证得了。你亲自证得了，这才叫证果啊！我们听佛这样说，我们相信佛说话的是真的，不是假话啊。但是我们毕竟没有证得啊，那你还是凡夫啊！你要是证得了，那你就是圣人，你就不是凡夫啊！佛告诉我们，这个事实真相是每一个人都可以证得的。你为什么不能证得呢？就是因为你有妄想分别之处。我们妄念太多啊。凡人跟圣人的差别，圣人没有妄想。换一句话说，有妄想的人是凡夫，没有妄想的人是圣人，是佛菩萨。佛菩萨没有念头，所以怎么样把自己的妄想真正能彻底的放下？六根接触外面的境界，能像诸佛菩萨一样照见，照见是没有妄想啊，没有念头啊，才是照见。这是真实的功夫。我们修净土念阿弥陀佛也是以这个为最高的目标啊，所以念佛功夫分三等啊，最低的叫功夫成片啊，再高一等的叫四意心不乱，最高的叫理意心不乱，这个境界是理意心不乱的境界啊！你能够念到理意心，你今天看这个经文就是你自己的限量境界啊！你完全看到了，完全明白了
你要不到礼义心，那只是听佛这样说法。我们对佛有信心，相信佛不打妄语，佛不欺骗众生。佛说的话是真的，只是我们自己有烦恼覆盖了自信，见不到这个真相。我们只能够用这个方法来肯定。不是我们自己的境界。那么我们看咽口龙王，咽口龙王是这个境界，他不是佛菩萨化身，他是谁啊？他要真正是六道里面畜生道里面这个龙，他没有这个能力。所以你一看这个经文就晓得诸佛如来化现，应以龙王身得度者，即现龙王身而为说法，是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吗？这一首偈里头最重要的是第三句，如来安住彼会中。如来是代表，大千世界佛的教化区，如果这个如来要是称弥陀如来，称毗卢遮那如来，那这个意思就更广了。尽虚空遍法界，一切诸佛刹土都在其中。所谓是做一毛端里转大法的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我们从这个地方细心体会，会领悟到一桩事情，那就是诸佛如来无处不在。所以修普贤行的菩萨一切恭敬，为什么？诸佛如来无处不在。那个真诚恭敬一刹那都不能见到，你见到是见到圣境，离境就没有了。我们今天面对这佛菩萨形象生恭敬心，佛菩萨形象不在，我恭敬心就没有了，就放逸了，妄念就生了，这怎么能成无上道呢？普贤菩萨的用心是尽虚空遍法界，从来没有间断过的。一秒一毫都不间断，那叫普贤行。所以大经里头才说
菩萨不修普贤行呢，不能成无上道。道理在此地。普贤行是圆满性德的流露。所以华严经古大德都称之为一乘了义，也是从这个意思上建立的。由此可知，我们的性德良知良能啊，通遍了宇宙啊，通遍了全身呢，直视自己被烦恼盖覆，那真可怜。迷失了自信啊，才搞得现前这种灰头土脸的样子啊，无量无边的智慧德相不能现前。咽口龙王他的修舍给我们很大的启示，让我们从他修舍法门，从他的寄送里面渐渐明了事实真相啊，从此勇猛精进，不敢懈怠呀！断恶修善，这个善恶。不是十善，不是五戒。五戒十善是善恶最低级的标准，他这个地方讲的是最高的标准。最高的标准是无明，是妄想。无明妄想都没有了，于是信德才能现前。这个是咽口龙王所见的大义。那我们要发心修学，就是普贤行。比大乘菩萨还要究竟，还要圆满。大乘菩萨还达不到这个境界。我们再看底下这一首，一切众生成慧心，常盖愚痴深若海，如来慈明皆除灭，焰龙观此能明见。焰龙王他在前面我们看到修学正果的法门，它是得一切众生成以盖禅如来慈悯令除灭邪头门。
焰窠龙王显示出宇宙人生真相，阎龙王他的修学，他的报告，帮助我们除去障碍，证得如来果地上的境界。长行于记诵里头为我们显示的贪嗔痴三毒烦恼啊，我们今天想用功，想修行，无论修学哪个法门，不管是显教是密教，是宗门是教下，84000法门，任何一个法门都要断烦恼。烦恼不断，你怎么能成就？念佛人为什么不能往生？烦恼没断呢。念佛法门比其他的法门到底殊胜在哪里？其他法门要断烦恼才能够成就，才能证果，这是一切经里头常说的。断见思烦恼，你才能超越六道轮回，这个事情就不容易啊。见思烦恼里面头一关身见啊，我们执着这个身是我就完了，头一关就过不去了，你还会有什么成就啊？你们想想，几个修行人觉悟了身不是我，有几个人觉悟了？觉悟到这个身不是我，这个人有救了啊！我们念佛功夫为什么不能成仙？就是执着身是我啊，人能精进，念一辈子佛都不能往生。真正的原因没找到啊。凡是念佛往生的人，最低限度他已经不执着这个身是我了，所谓是身心世界一切放下了啊，这叫待业往生，身心世界都放下了还待什么业呢？带分别，带妄想啊，带这个业啊，粗重的执着没有了，还有微细的执着，它还没断呢，这叫带业往生啊。
如果不使这个法门，你身见破了还是出不了三界。身见破了只是正小乘出果，虚脱还果，四果罗汉才能超越六道轮回。但是念佛法门只要有这么一点小小的功夫，就能够成佛本愿威神的加持，就能出离啊。这是这个法门的殊胜啊，我们人人能往生啊。祖师大德常说万修万人去，这个话是真的啊，也就是说明我们肯定可以做得到的啊。至于你这一生还不能往生，那是你没有把这个做到吧？你不能怪佛，不能怪菩萨，不能怪祖师大德，只能怪自己不听话，没有认真去做。啊，莫有能够把身见放下。八十八品见惑，只要破几品就行了，并不是全破。你看看这个多方便全破不是容易事情啊。这个身见、边见、见取见、戒取见、邪见这五大类啊，只要破身见啊。破身见，身见是什么呢？我常常讲的自私自利啊，这身见啊，这个念头要改掉，决定没有自私自利。起心动念都为别人，我们这个念头转过来了，这样念佛就肯定往生啊。我今天念佛是为大众，不是为自己，自己没有了啊。这个身体在这个世间是为一切众生服务的，它是工具，它不是我。这个念头转过来啊，我们身见就破了啊。一切为众生，事前做的成就，众生有福啊，我们欢喜；事前做不成功，众生没有福，与我不相干啊。我没有懊恼啊，我不会难过啊，不会后悔啊。从这个地方啊去勘验，也从这个地方啊真正把它转过来修行正果。在这个两千多年当中，佛门里面真的论成就，中国人最殊胜
时候的中国人明理真干，对于明文理啊，五欲六尘的享受都非常淡薄，这就是功夫。能放得下了，现在修行比古时候在语言上面来讲的确方便太多了，但是成就啊，远远比不上过去。这个原因在哪里？物质太重了，自私自利的心太重，再加上外面五欲六尘的诱惑，心是浮动的，看到人家这个好马上就想要，看到那个好又想得到，心总是被外境所转，他做不了主啊！为什么呢？处处为着我，我的利益，还是把这个放在第一位。他天天那个我执在增长，他没有淡化啊！所以修行功夫不得了。搞了一辈子还是搞六道轮回，原因在此地，我们不能不知道啊！我们看到人家得到再大的好处与我不相干，绝对没有羡慕，绝对没有需求，心永远是清净的，永远如如不动，绝不为外境所转。佛教给我们随缘而不攀缘，随缘心是清净的，攀缘呢，那个心是浮动的，随缘是菩萨心啊，攀缘是凡夫心啊，怎么能够转凡成圣呢？也在这一点呢。这个在现在修行人大难大难啊，起心动念不知不觉通通是随顺烦恼习气，自己的妄想分别执着当家，他还有什么成就一天念十万声佛号，念二十万声佛号也枉然古人所讲的喊破喉咙也枉然了。真正觉悟的人要从内心把念头转过来，这个念头一转，一声佛号就成功了。经典上告诉我们，一念十念就能往生，为什么？他境界转过来了。可见的这个转不过来十万声二十万声都没用，这个讲要做真功夫要学佛菩萨了，佛菩萨没有贪嗔痴慢我们在生活里头对人对事对物
还会起贪嗔痴慢，你能够觉察到，这叫觉悟。啊，无论是生活，无论是应酬，念头才一起，会有贪嗔痴慢，立刻就觉察到，这叫识觉。这一觉悟啊，那念头马上就消了，就不再起来了，这叫功夫，这叫修行，你把你错误的行为修正过来了。修行是这么个修法的，功夫得力的人，会修行的人，在起心动念之处，在这里做功夫啊，所谓是从根本修啊。我们要明白这个道理，了解事实真相。知道从哪个地方下功夫，怎样啊？念到功夫成片，决定有把握往生。寄送里面前面两句，这是说我们的病根啊，一切众生成慧心，这一切众生是十方诸佛国土里面六道众生啊，四圣法界里面没有贪嗔痴慢。贪嗔痴慢的心没有了，念头没有了，但是还有贪嗔痴慢的习气，习气难断了。贪嗔痴慢的习气都断了，他就不在十法界了，他到一真法界去了。我们要晓得这个问题的严重啊！你看，特别是把嗔恚心放在前面，嗔恚是最严重的，嗔恚心堕地狱啊！兼贪心堕恶鬼呀，愚痴堕畜生。贪嗔痴不断，决定堕三恶道。这三个烦恼，它有连带的关系，有一个必定有那两个。至于你堕到哪一道，要看你所犯的轻重。斩盖愚痴深若海，禅是禅服，盖是障碍啊，这两个字都是烦恼的代名词，无量无边的烦恼
禅夫盖服了我们的真心自信，使我们的性德透不出来。贪嗔痴的根是什么呢？是性德里面的戒定慧。一个人觉悟了，贪就转变成戒，嗔就转变成定，痴就转变成慧。所谓是烦恼即菩提，它是一桩事情，不是两桩事情啊。迷惑颠倒的时候叫做贪嗔痴，大彻大悟的时候叫做戒定慧。由此可知，凡圣迷悟都在一念之间啊，一念觉凡夫成佛啊，转凡成圣，一念迷，我们自信呢，都到三途去了啊！设法界以真庄严，都不是真的啊！所以佛才说：“无量无边过土众啊，能令入一毛孔。”设法界一真庄严都是梦幻泡影，幻象啊，相有体无啊，六百卷大般若讲了有几千次、上万次的佛说无所有不可得，这个话是真的。设法界里面一真庄严无所有不可得，无所有你认为是有错了啊，你怎么会误认为有呢？是从你的妄想分别执着里面产生的幻觉错觉啊，不可得，你要想得到，你说你苦不苦啊？六道众生哪一个不是患得患失呢？患得患失就是痴盖缠盖愚痴啊，下面三个字是形容啊，深若海啊。这话讲的正确啊，六道众生确确实实是这样的，烦恼习气深如海。如来慈悯皆除灭，佛家教学大家都常常听说到的，慈悲为本，方便为门，佛为什么教化呢？这些痴迷
深如海的众生，众生不好教啊。你好心对他，他有恶心回报。你说谁愿意教他？世间的善人不肯教。所以好心得不到好报啊。处世间的二臣不愿意教，二臣人退心了。只有佛跟大菩萨了，他有大慈悲心，不舍利众生。你毁谤佛，侮辱佛，陷害佛，厌弃佛，佛还是教你。这叫大慈大悲。众生不知道感恩戴德，但是佛总是不疲不厌，普贤菩萨啊，我们从这个地方啊，也能明显体会到啊，今天在这个世界啊，真正发心照顾众生的是什么菩萨？不是普通菩萨，普通菩萨不肯干呐，普贤菩萨。在中国大乘里面所说的啊，地藏、观音、文殊、普贤、弥勒啊，这些菩萨不舍弃众生啊，他们真的是大慈大悲啊，不怕众生误入啊，不怕众生毁谤啊，知道他愚痴，知道他可怜呐。虽然过去生中有一些善根福德，这一生能遇到佛法，能遇到善友，并不是很幸福的来学道啊。他这一生能不能成就，那还是在他自己。他什么时候真的醒悟过来了，忏悔，知道自己错了，真的回头，回头是岸。大菩萨绝对不会放弃令众生回头那个机会，他不会放弃的。但是二乘人做不到，全教菩萨做不到。那么如来慈名怎样帮助众生灭除贪嗔痴？这要靠教化。我们要懂得绝对不是这些宗教仪式烧香拜拜求感应，不是那个，不能解决问题。这样的做法现在社会大众说迷信，人家说我们学佛的人迷信，我们想想我们自己是不是迷信？
真的迷信吗？人家实话说的没错嘛。啊，你信佛，佛是什么？不知道。啊，佛是什么？庙里大殿供的那个就是佛，这怎么行呢？啊，把泥塑木雕的这个神像当作佛，错了啊！啊，你信佛，佛是什么？不知道。啊，什么叫信？啊，也不知道。你不是迷信，谁是迷信啊？啊，没有搞清楚就相信他，都叫做迷信。啊，可是佛法里面呢，你迷信入门没有关系，入门之后啊，再把事实真相搞清楚啊，你就从迷信转变成正信了。啊，如果自己在透过学习啊，切入到经典所说的境界，那你从正信转变成真信了，你才能得佛法真实利益。真信的人是真信的人，是依教奉行，这个人是真信。啊，真信啊，虽然是你明白这个道理了，你相信了，你没有做到啊。啊，道理我懂啊，佛的教训我也记得啊，做不到啊。做不到不是真心。换一句话说，佛法真正的利益好处你没有得到，真心的人才得到，一定要做啊！最明显的例子，诸位一定要知道，贪嗔痴慢障碍自信，障碍你的信德。我们信德里面有无量无边的智慧，无量无边的能力啊！再跟大家讲，有无量无边的财宝。你们大家想发财吗？无量无边的相好啊！你们都想自己相貌好啊，身体好啊，自信里头圆满具足啊，为什么通通不能现前？贪嗔痴慢障碍住了。所以佛教给我们了这个方法，非常有效啊！你要想发财啊，寻财，不贪财，财就来了。啊，你要贪财，那就看你命里头有没有财了。你命里头财多，你得的财多，也只得那么多，再多就没有了。啊，那个才是。那才是你过去生中修的，不是退信的。啊，命里头没有财，怎么贪都贪不到啊！这个诸位念了凡四训就明白了。佛教跟我们，句句话都是诚信的。啊，我们欢欢喜喜修财布施，这个财就源源不断而来；欢喜修法布施，你的智慧就增长；啊，
欢喜修无微不施。什么叫无微不施？别人有困难帮助他，解决他的困难，解决他的痛苦，叫他身心能得安稳。这个无微不施，无微不施得健康长寿啊！佛教给我们这个方法，你要肯真干啊！你真干，你就得利益，你就得好处。你不肯干，你从哪里去得？国报不是从天上掉下来，不是神仙能够赐给你的。佛菩萨也没有能力赐给你。佛菩萨如果有能力赐给我们，我们还用得着修行呢？不用修了吧。佛法给你讲道理，不给你讲迷信的。我们求佛菩萨是求佛菩萨教导我们，我们理明白了，方法懂得了，如理如法的去做，果报就现前。这是佛法。所以佛法不是宗教，佛菩萨不是神仙。在神仙面前求赐福也不是真的。你看看求神仙面前求赐福的人有多少，有几个人得到的？这不就很明显吗？是有几个得到，如果说是每一个去求的都得到，那这个神就灵啊。一百个人去求，只有十个八个得到的，这个神不灵。为什么厚此薄彼呢？于是我们才明了，那个得到是命里头有的吧，不求他也得到吧。求而得不到是命里没有吧，求也没有用吧。学佛就是要明理，决定不可以迷信。那明理呢，那就得一定要读经啊，不但要读经。佛在经上常常劝导我们深解意趣，读不行啊，要懂意思啊。意思懂了之后啊，要落实啊，要去做到啊。今天这个社会，诸位都很担忧啊，儿女不孝啊，儿女悖逆，那你要想想，儿女为什么悖逆，为什么不孝？问问自己，我自己对父母有没有尽孝？我对父母没有尽孝，要想儿女对我尽孝，你不叫打妄想吗？学生不听老师的，不尊重老师，学生难教啊。那你自己想想，我自己对老师有没有尊重？我自己不尊重老师，要想学生呢尊重老师，这个话也讲不通啊。凡事都有因果，
啊，你明白这个道理了，我们今天如何能叫儿女能孝顺父母，学生能够啊尊重尊师重道，从自己本身做起啊，本身做一个样子给他看，诚心诚意去做啊，不能虚伪啊，不能装假了，假的装得再好必定有一天被人揭穿，一文不值啊！啊，我能做给别人看，是教化众生；自己修的是实德能，真实的功德，真实功德果报殊胜，这是真正为自己啊。纵然不知道念佛求生净土，来生也一定享天福。啊，得天人的果报。这才是真舍利益，自利利他。所以一切要从真实心中做，决定不是虚假的啊，我们自己的前途一片光明啊，不学世间呢，你也得世间的大福报啊。世间不能住啊，有天上啊。啊，四王天的环境不很好，有忉利天呢。忉利天还不够理想，上面还有夜魔天，还有斗帅天呢。二十八层天，越往上面越殊胜。要修德行才能升天啊，天人的基本德行无戒十善四无量心啊，一生认真奉行无戒十善，起心动念都不忘记，决定与无戒十善相应，四无量心是慈悲喜舍，大慈大悲大喜大舍，舍是布施啊，舍是断贪心的。习是断嗔心呐、啊，慈悲是断愚痴啊，所以天道越往上面去，这个烦恼越来越淡薄啊，到色界无色界天，尘秽没有了。这佛在经论上跟我们讲了很多啊，上二界就是色界跟无色界没有成慧啊，那么由此可知，我们成慧这个念头没有断啊，嫉妒的念头没有断，你修行功夫再好，你也只能到欲界天，你到不了色界。色界的人决定没有成慧，决定没有嫉妒
这个道理，要不是佛给我们讲，我们怎么会懂得？啊，如何能够叫一生当中不生嗔恚，不生嫉妒，然后再进一步，于世出世间一切法，不起贪爱，日常生活凡事随缘，有很好，没有也很好。啊，绝不强求。贪嗔痴就没有了。啊，新加坡许哲居士那个录像带你们见过？啊，他能做到，我们为什么做不到？他一生当中，他说了，没有贪心，没有嗔恚心，啊，贪嗔痴慢都没有，啊，一生没有发过脾气，没有怨恨过人，啊，在工作的时候遇到跟人有冲突了，他不怪别人，回过头来自己忏悔。自己责备自己做得不够好，啊，叫别人心里不欢喜。责备自己从来没有说过对方不好的，啊，所以他长寿啊，他健康啊，啊，一生没有生过病。我们学佛果然能够依教奉行，要真做 啊！天天念天天讲不管用啊，要真做啊！许哲虽然没有念佛经，也不懂佛经，但是他做到了。我们仔细观察他做到的确实就是无戒十善四无量心，人家起心动念没为自己，起心动念都是帮助别人。这个世间有很多可怜的人，有很穷的人，很苦的人，他就帮助这些人吧，一生照顾老人，照顾病人，对于老人病人呢，如同自己的父母一样，尽心尽力照顾的无微不至啊，这是他一生修集的真实功德啊。他没有接触到佛法，他深深的相信啊，老天爷会保佑他，那真的一点不假啊。他要不知道佛法，不知道念佛求生净土，他决定升天，他的念头转过来，现在念阿弥陀佛，他决定往生净土，肯定的，决定没有怀疑啊！佛家三转法轮呢，他在此地是给我们做正转了，
啊，这宗教里面讲给我们做见证啊，做证明啊。所以人修行从哪里修起？五戒十善啊，慈悲喜舍，在现在这个时代，不要搞得太多，太多也记不住，太烦太杂了，反而不能落实，一样也没修好，简简单单的，就把这些牢牢抓住啊，你就成功了。所以我们在此地想利用早晨这个时间，现在每天早晨9点到9点半，我们在学习感应篇，感应篇快要圆满了，感应篇圆满之后，我想我们一起来学习十善业道经。如何将我们的心行完全呢落在十善业道里头？果然能够落实十善业道，我们念佛往生就有把握了。所以我们今天看到社会这些现象，一定要知道它的因缘，什么样的业因造成了什么样的果报，从看到果就晓得因，看到因呢就知道将来的果，我们要消除恶因啊，要消除恶缘啊，把恶的因与缘断掉，恶的果报啊才能消除。这是佛法教育、圣贤教育、宗教教育啊，世间这些教育、法律。是果报形成之后啊，再怎么样去惩罚他，你收不到效果啊！一定要懂得从因缘上着眼，要从我们自己本身去做啊，这才能有救啊！儒家所讲的格物致知，修身齐家，这是根本。儒家头一句话断烦恼。欲是欲望啊，就是贪嗔痴慢的欲望啊，你也把它克服。克服自己的欲望啊，这叫格物啊，格是比喻啊，跟欲望啊格斗啊，你要战胜它啊，永远舍弃一切欲望，不让啊欲望的念头，五欲六尘的享受，名闻利养，贪嗔痴慢，决定不能让这个念头在自己心里面呢生根呢。但是它已经根深蒂固了，如何把这个根给它拔掉？这是要格物了。
得悟而后知之，知之是开悟。真实智慧现前，所以你只要有物欲横在心里，你的心就不会开窍。你的心只会生烦恼，不会生智慧。你要想像慧能大师一样，弟子心中常生智慧，这很令人羡慕啊。他为什么常生智慧？他心里没有烦恼，没有自私自利，没有名闻利养，没有五欲六尘，没有贪嗔痴慢，这个心常生智慧。我们要不把这些东西拔除，智慧怎么会现前呢？这是修行的根本啊，从根本修啊。知之开悟，决定要读圣贤书，决定要体入圣贤之道。佛在经上劝导我们受持读诵为人演说，那就是修身啊。儒家所讲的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，都在佛法这一句之中。我们要懂得怎样去受持读诵为人演说，这是自利利他了，这是真正的菩萨道啊！这是诸佛如来真实的慈悲啊！世出世间圣人所说的一个道理，焰龙观此能明见。龙王在这个法门里面修行正果了，也就是说他落实了，他成就了。我们要能落实，我们也能成就，可是决定要记住，如果不把贪嗔痴慢这四个烦恼拔掉，你就不能成就。无论修学哪个法门，都不是真实功德。真实的功德，真实的成就，就在这个地方啊，去省察去检点我贪嗔痴慢的习气行为，跟去年比较一下，是不是少了一点，是不是淡了一点，比去年淡，今年有进步。贪嗔痴慢是非人我跟去年一样，那就完了，没有进步啊。如果还加重了，那更糟糕了。烦恼轻，智慧长，这是功夫得力的现象。如果智慧不长，烦恼一天一天加重，这是堕落的现象。我们堕落就是往三恶道去了。总得自己要明白，不要去问人，人家不知道，说什么都不可靠，要问自己，自己心里头最明白，
啊，最清楚我是往上升还是往下堕落。好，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讲到这里了。